画面中可以看到车来车往的大马路上，突然路旁的广告招牌整个往下倒塌，卡在电线上。所幸当时没有车辆通过，而招牌砸落的地点就在桃园平镇区民族路与广城街口，在25号中午近12点左右，疑似是生锈严重以及强风才会导致基座断裂，酿成招牌整个倒塌。警方获报后也立即前往现场拉起封锁线管制交通。警方到场后也联系台电公司业主以及广告商，并通知吊车到场处置。所幸本起事故没有波及任何人员受伤，也没有造成其他财物损失。招牌也于下午2点多移除，恢复交通顺畅。